狗一旦得了窝壳，九死一生。教你一招，喝一口就见效。这样的好东西，宠物医院是不会跟你说的。如果说你家里的狗出现了咔咔咔的咳，想吐又吐不出来，没精神不想吃饭，这些情况，药也吃了，钱都花了，就是不见好。今天教你一招，养狗的家人点赞收藏起来，留着以后备用。你可以用毒益清给狗灌服，连用3-5天，狗就能活蹦乱跳。严重的加倍使用，当天用当天就见效。平常每周喂2天，还可以有效的预防狗细小和温热的情况。需要的朋友们点击头像进入主页店铺，就可以给狗备上几瓶。